好厉害哦！掌声捧下先。来，再次给我们今天参与我们战鼓体验的小朋友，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。他们只用下午短短的2个小时时间就学了这个片段了，这个通常要8堂课才学得起来。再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，好不好？ 8堂课哎！听说这位穿蓝色衣服的爸爸从中午1点半到现在没有离开呢，双手一直在练习过程。刚刚吃晚餐，老婆喂他吃，他相信有个底下在弄够。 咱们中华裔，好，我们请这个场部人员、工作人员帮我们移动一下。等一下，再过几分钟，今天晚上的盛会在7点钟准时展开。